是2号选手露露子，今天为大家演唱一首《喜欢你》。喜欢你当然不是这个，是我们的喜欢你。来，跟我一起打起节奏，1、2、3，开始。初次相，好像不是这样的。3、2、3，预备。初次相遇，好像酸酸的，闭上眼睛，甜甜的，不会确定，真的我喜欢你，偏偏在这时刻，嘴角沾满了奶沫，你傻傻看着我，眼里充满了困惑。我爱你，温柔让我的脸颊发热，抵过你的指尖，眼睛不由自主的闪躲 ，no， 这是间奏 ，no。虽然我是轻唱，但是我的拍子还是那么的恰准。童话里的爱情这次轮到了我，王子首先听我的。这次不对，再次声音有点苦苦的，还好是你，不用再寻觅，不犹豫，大声宣布我喜欢你。下次请你。我跟你说，这首歌真的不是因为我记不住歌词儿，我背台词都没有背过这么难的，真的太绕口了。这就是一段 rap。想要成为 rap star 吗？要不这样吧，我唱另外一首《喜欢你》好吗？喜欢你，给我你的，给我他的啥？哦，我1号，给，再次3、2、1。你们为什么花时间来看这一段视频？我想不明白。靠在怀里面，有什么字儿啊？我什么呀？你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喜欢你，让我想不起，仿佛是你的爱在呼吸。喜欢你。言归正传，就是喜欢你呢，到现在就是收官了，也要跟大家说再见了。然后故事男呢，也要跟大家说再见了。其实每一个角色呢，都是我一段就是不同的一个人生经历。然后呢，也非常感谢所有喜欢这个角色、喜欢故事男的大家们。非常庆幸，因为我觉得我的有一些处理表演手段，其实还是会有一些观众会有一些接受不了，但是我还是挺喜欢，就是能接受我的人哦。你接受我，我也接受你哦。好，就这样了。希望大家能够天天开心，每天 happy， 然后也遇见自己的那个白马王子吧，拜拜。